2024年国际半导体展今仔伫南港开幕，今年是以人工智慧做主题哦，有超过1100间国内外厂商参展，规模是有史以来上大。行政院长杜英泰是表示讲，未来要来培养愈侪 AI 的人才，因这未来 AI 黄金的20档。经济部长郭志辉嘛讲，政府会继续来强化台湾的半导体业，确保全球的竞争力。 超过1100间国内外厂商最近参加展览，创新历届纪录。2024国际半导体展览随时开始进行。AI 晶片、先进封装，一个科瓦斯供应链，所有厂商排几排，技术实力阵容是正坚强。除了有12个国家设专馆来参展，美国馆也是第一遍设立，会当看出台湾半导体伫咧国际上的重要性。但是国内 AI 的人才伫倒来也是问题。除了把我们的 生产投资环境造就好之外，我们更需要大量优秀的人才。政府会透过各种的工具来培育好的未来的 AI 人才。杜英泰强调，政府会做好投资、制造加生产环境。经济部长郭志辉是预估，下半年 AI 景气袂伤歹。 现阶段除了需要找也个培育 AI 的人才，迎接未来 AI 黄金20年，也把市场放伫咧全世界。未来20年，谁能够把 AI 的应用做得能够这个非常的棒的话，它的市场就是全球。台湾的半导体加 AI 伫全世界有正重要的角色。 建造绿色工程科技是企业加厂商正伫咧努力的方向。搭配厂区的 AI 智慧化管理，那做更节能，然后碳排更少，这样子，那企业未来的碳税也会交更少。前台积电董事长刘德英吹沙伫专题演讲时阵讲，台湾唔通限定伫咧亲中亲美的范围内。对此，郭志辉回应讲，半导体发展是自美国开始。 业者会家己去经对家己上适合的市场，政府的立场就是协助业者创造上有利的竞争条件，目标是推上台湾的 AI 软体产业，徛起伫世界前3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